你他妈都给我祸害成这样了，还那黄的。出车祸了，看那个新闻看的。前方闯红灯摄像，限速60。我操！怎么了？我操，漂亮，漂亮，漂亮！操你妈！漂亮，漂！啊，我操了啊！真的是挺忙了。是的你。把自己改造的越来越合理，越来越合理，然后不需要什么顾虑。人一开始一定要有顾虑，因为你没有那个能力。一个没有能力的人，那你只好重视规矩。掉头，然后马上左转。300米处有违章拍照。左转，进入本湾一路。
消费的，那个车嘛，那还是个公务车，地方，